景的丽水里活动中心。那这里还有一个游戏区哦，先带大家去看看游戏区吧。这边还有一个篮球场，附近的居民会来这里运动哦，还可以骑 U-Bike， 有 U-Bike 2.0哦。然后它这个游戏场是一个船的造型哦，看起来很厉害。然后我们看一下，它上面还有船帆哦，很酷。还有1个、2个，滑3个。上面还有一个遮蔽的，还可以攀岩哦。这个卡卡应该也会很喜欢。还有船尾，那这边还有摇摇马，还有旋转椅可以玩，还有凉亭。地上还有这个造景，小丑。那这个是金鱼。交易中心看看吧。那这里是有一个公厕哦，它是盖了小圣托里尼的城堡的感觉。然后它这里还有介绍的，看一下这个地图吧。这个船上有小猫，很可爱。还有个灯塔，样子。这里有说这里的有什么景点，有希腊风情彩绘墙，然后观景平台、丽水渔港、交易中心，还有滨海公路哦。可以来这边骑脚踏车，看起来很好玩。那我们这边还有一些彩绘墙，这里有外星人把牛牛抓走了，很酷。我们去看前面哦，对面还有火力发电厂。幼儿园，结果是活动中心。我们再往下看看有什么吧。有那个丽水渔港的，刚刚那个地图上面说的丽水渔港，一个造景。那刚刚开车沿途过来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后面，这样子很漂亮。刚刚开车过来啊，就有看到它这个墙啊，都有彩绘哦，看起来很漂亮。前面有丽水驿站，在右边，那左边这边就是都有一些彩绘墙。是用石头还是什么东西一个一个拼上去的，磨石子的。那我们来看看，这里还有一个小男孩坐在乌龟上面钓鱼哦。这里就是它的大肚溪口野生动物保护区的动物，会有这么多
的野生的保育类动物。我们比较常看到的有什么？应该是招潮蟹吧，还有海鸟。它这里的海鸟很多种。然后这里是它的地图，地水自行车道，所以说这里有蛮多台长的。那我们再往下看看吧。这里有一个小女孩坐着船。那这里还有什么？它沿途都有种树哦，所以你走在上面应该不会热。海鸟。鱼哦，星星，还有一个小姐姐，小丑鱼，小丑鱼，这里也有一只鱼。漂亮的鱼哦，好，这是在捕鱼的捕鱼人，渔网，然后坐在冰鱼上面。对，有事哦，这样子走一走，又可以运动，然后又可以欣赏这个彩绘，是不错的一个休闲的方式，还可以让心情变愉快，也可以亲近大自然，真的是不错哦。那这里就是丽水渔港的它的一个彩绘的流程，这是立体的浮雕铁质的蝴蝶、爱心，还有海鸟。到这里是石头延伸去做成的，应该是这里特有的石头。对面呢是有学校哦，这边是狗狗，还有一个人。那我们就往上走吧。这个，这里走上去看看。对面还有在盖房子。龙井哦。哇，那这里一整片都是海耶，看起来是新化整理，还有61号快速道路哦。那这种过去啊都是可以骑自行车的步道。那我们就带大家继续往下走吧。这里很不错哦。或者是边骑脚踏车，那这里也有阶梯可以下去走走，可以看看。那这边啊还有很多的渔船，是类似那种筏，不是大只的渔船，它都会停靠在斜边哦，像是这个斜坡上面。在前面的地方，那里就是刚刚我们经过的丽水里活动中心那里。
消波块了，前面有消波块，还有渔船呢，就是那种筏，前面很多停在斜边的那种筏哦。地方，然后有鸽子乐，这里啊也是大肚溪口重要的湿地哦，国家保育区哦。这里有很多野生的保护动物，不可以夺取它。哇，对面还有人在钓鱼耶！难怪这里有停车场。那个海好美啊！继续往下走吧。这里的风很甜，很舒服，又搭上有阳光。在这里骑脚踏车或者是散步很棒哦，还有果实很多。这里的海景很漂亮的海景。心情不好可以来看看海哦，来丽水渔港放松心情。这里又停很多筏，这种筏，因为它们上面都会帮它取名字哦，松台号、丹鹅6号，这都是船夫自己取的嘛。对面还有停很多小船，这里也是可以休息的哦。火力发电厂，那这里这个感觉放在这里是放很久了。顺利1号，继续往下走喽。很多的电线杆，这里还有钓鱼场、钓虾场。围墙都是爱心，看起来很漂亮。好，继续往下走喽。我们上下船的地方哦。这里还有可以休息。钓场海。
门诶，整个就是超希腊风格的，好美好美，还有窗户哦。小朋友拍婚纱照也是可以来这里拍一张，很漂亮。下走还会有什么呢？再下去看看，往前看看，带大家去看它的彩绘墙好了。它这边走下去，每一个都有画哦。这个阶梯也是有画过，很美。我刚刚就是说那里就是有停很多的船，那我们从这边开始，那好像只有画到这里。这里就是它的圣托里尼彩绘墙，这边很用心的在维护哦。很漂亮，还有海浪，还有画人，小朋友、大人，圣托里尼。很漂亮，还有叶子立体浮雕还有猫咪，这里还有说是最佳的拍照位置，走一个走过来。还可以来这里观赏那个夕阳哦。这里维护得很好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喽。很美丽的丽水渔港说拜拜。